嗨，小伙伴们，最近的假面骑士剧情压迫感十足。第二代水之剑士轮太郎碰上了有杀师之仇的反派兹欧斯，被愤怒吞噬的他已经失去理智。不过两人实力的悬殊，轮太郎被击败，还遭到了羞辱，这无疑让轮太郎自尊心受到打击，陷入自我怀疑。着急的返回真理之剑基地后，他进入释放修炼场，带上了天马座奇幻驱动书，开启了天马座加狮子战记加彼得奇幻记三册联组形态。飞羽真和仙人前往了阿瓦隆，而现实世界中反派大集合，尾上亮和匪道连遇上了大麻烦，在混战中牙医还被控制成为了人质。身处失落之地阿瓦隆的飞羽真和仙人还在苦苦奋战，两人直接碰上了假面骑士王剑。王剑拥有的奇幻驱动书也是龙属性，不过区别于飞羽真的勇气之龙，王剑的龙则是隶属于黑暗的邪恶之龙，这点就暗示了王剑和圣刃的对立关系。为了解开驱动器的封印，飞羽真找到了亚瑟王这本书，两本书重合，化身奇幻战士巨龙亚瑟王的必杀王者重斩，成功让飞羽真摆脱了困境。获得了3本书的轮太郎在关键时候出现，也成功击退了兹欧斯，救下了牙医。接下来飞羽真将面临真正的试炼，这是他能不能继续使用亚瑟王的关键。到底是什么试炼呢？小伙伴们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吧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